进行手指插入性行为前，修剪指甲重要吗？大家都知道，我们的指甲缝中其实是存在很多病原体的，那可能还有一些灰尘、一些大量死亡的细胞。关于寄生虫卵，这个其实像我们在发达国家其实是很少出现的。但是如果我们在一些比较不是卫生条件不是很好的地区的话，我们也不能排除手指缝里面可能不幸的进入寄生虫卵的这么一种风险。所以我们只是通过洗手的话，指甲缝中的有害物质是很难有效清除的。因此我们在女性行为之前对指甲的修剪是很有必要的，而且指甲本身也是一个杀伤利器，而女性下体的黏膜其实是比较脆弱的，而且两个人在进行性行为的过程中，可能很难注意到一些痛感，因为如果我们进行自己身体的探索，会发现你把手伸进去，感觉里面是钝钝的，并不像你触碰皮肤那样敏感，所以它可能对痛觉的感受并没有那么强。那可能事后发现手指上有血迹，但是受伤的人并不知道是什么时候发生的。所以指甲修剪的话，也可以去避免一些不必要的损伤和带来的一些感染。所以，寄生虫卵如果不小心把对方下体划破了之后，就会进去，然后在里边寄生吗？还是会出现什么样的问题呢？不幸的是，寄生虫卵它不需要你把它划破才能进入身体，就因为皮肤屏障其实相对于我们黏膜屏障是保护性更强的，所以如果寄生虫卵能够直接进入到女性下体里面的话，for example，我们说蛔虫卵吧，它可能就会在里面慢慢的进行孵化，然后就导致阴道里面的一个蛔虫的寄生。然后它阴会在道里里面面身可以体里面钻孔，有蛔虫吗？能在阴道里面有蛔虫？对，其实蛔虫正常的它的生理的生活的一个周期，并不是通过阴道开始它的生命周期的，但是因为它不幸的进入了嘛，就有可能孵化出来这样子。其实这种概率是非常非常小的，我们也没有说真正听说过哪个案例，它是通过手指进入身体导致了寄生虫的感染？但是，这是只是一种可能性，就是我们是可以排除掉，我们只要通过修剪指甲就可以轻松的排除这个可能性。哦，那除了寄生虫卵，这些病原体进入的时候，它也是不需要划破，甚至就可以直接去感染人体吗？是的，我们说把内部划破导致的感染更多的是那种就和在体外划破导致的感染的差别其实不大，因为它是一样的原理嘛。那如果病原体直接通过黏膜感染，这种可能性就是高于通过健康的皮肤去感染，因为皮肤它的黏膜屏它的保护屏障是非常强的，而黏膜其实更容易被一些病原体穿透，就会是这样，所以并不需要你肉眼可见的一些刮伤。那所以比较有可能性的，就大概率可能会感染的，如果不洗手或者指甲缝里面残存的，你觉得会有什么样的可能？这种更多的是一些性传播疾病啊，因为比如说有的人可能他这个手上了厕所，他没有洗手，或者是他自己身体里有一些问题，那他可能把自己下体的一些问题通过他的指甲缝里的残留传给另外一个人，这个过程就比较埋汰，那可能性不是很多。那其实更多的就是那种普通的细菌也是可以这样子去感染的，所以被细菌感染了，有什么样严重的后果呢？比会感如染说什么细不菌治性阴之道症？炎啊，比如细菌性阴道炎呢，它感染的细菌的成分就比较杂，它不是说可能只有一种，它可能有很多种，就主要是细菌性和真菌性的吧，这样子。然后真菌性的因为白色念珠菌本身就是皮肤上一个正常的菌群嘛，所以如果不洗手的话，它可能是会进入。那洗手是我们下一个章节的内容，它的指甲里可能也会有这些。然后细菌性阴道炎也是可以通过指甲缝里这些细菌带入的，这样子。所以，如果不幸得了这些，是可以治愈的吗？可以的，可以的，没有问题。所以就也不是特别严重的后果，就不会突然就因为没有洗手就得，比如说绝症或者不是绝那症，不可就是。能，那不会的。但是怎么说呢？毕竟阴道炎这个过程还是很不舒服的，比如说有些人可能会有下体的瘙痒啊，下体的一些burning sensation 啊这些问题，然后他可能上厕所甚至尿
排尿的时候都有不适，都有可能是对他其实是一种，而且他内心可能会产生羞耻感，就是啊，我下面不干净，我下面生病了，就是就医方面可能会有一些心理障碍，或者是特别是在美国预约医生也是没有那么顺利的，所以对，而且如果一个人生病了的话，然后没有得到及时的治疗，再通过性行为可能会传递给他的伴侣也是有可能，那这个过程就比较 suffer，就是大家尽量能避免还是避免一些。理解理解，所以指甲剪多短算短呢？这个就很因人而异了，因为有的人他可能剪太短了会不舒服，就是他里面的那块小小的肉啊，可能长得比较靠前。如果他想要剪的时候，那种啊，我的指甲盖儿和我的指甲肚是齐平的话，这种可能对他来说是不适的，那就只能他自己尽量的去摸索，去看哪一个短度对他来说是安全是舒适的。但是他自己舒服的长度，可能对对方来说又太长了，那这个也是两个人需要沟通的问题。